陈飞老师还有大韩一起挑战这个3斤重的炸鸡速食比赛，我能垫底吗？哈喽，我是桃，这次是来了北京一番街参加一个夏日季的速食免单挑战，一共分为3场，炸鸡8+1，还有大阪烧。今天是第1场炸鸡挑战，我的目标就是不成为垫底。那最后咱的成绩到底如何，拭目以待啊！走吧，这边就是我的同僚亦战友亦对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3次比赛的规则啊。今天咱要参加的就是这个炸鸡速食，它每一个单项的比赛都是分别有1、2、3名的这个代金券奖励。现在开始签到了，然后还要现场付一个报名费，今天是70元。完了，今天我和陈飞老师和大韩是一组，今天必垫底了啊！虽然今天已经看到了这个结局啊，但是很开心，这毕竟以后也是跟高手过过招的人了。这第1组选手已经上场了，咱们是第2组。加油加油的意思，这一盘上来可能看着不大啊，但实际上看还是挺大的。咱们已经入座了，第1组的第1名是7分20几秒，害怕了。左边大韩在，左边陈飞老师，今天就来搞笑的。采访一下啊，我想了解就是你参加这种比赛的多少场了？大概战绩是什么样？你先吓唬吓唬他们。我吓唬不了他们。为什么会愿意从上海特意飞过来参加这个比赛？主要呢也是因为知道能和2位高手过招，这以后我也是说和高手比赛过的人了啊。来，这个帅哥你自我介绍一下啊。我是来打酱油的。来，那个程乐老师，你来给大家说2句。大家好，我是酱油。更省事儿了。3斤的炸鸡。哦，好嘞，先给你上呗。哎，好嘞，谢谢。3斤的炸鸡，这炸鸡真香啊，是吧？好香啊！先给它淋点这个酱。能提前倒水不能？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跟倒水不碍事儿啊。降温了就。你看看，一个是只倒酱，一个是只倒水。以后比赛啊，咱们就不顾及味道了，一会儿咱们单独再吃一顿。毕竟是和高手过招啊。来，准备一起喊，5、4、3、2、1，开始！哇，看了，我的天哪，可了不得了！我看，我的天哪，哇，了不得了，了不得了！这孩子你真行，这孩子真行，你真行，看这小美女，这饭量长大了不容易啊！我的天哪，谁可以养得起这个孩子？快来，快来！咱这刚过了多长时间？你自己来说一下。50秒，对吧？是不是上届活动你都参加了？哇，孩子你慢一点吃，我天哪！好，成为老师生涯。哇，这马上就结束了。但是你那汤要喝了哟，汤要喝了。好的汤要喝，哇！哎呦我去！哇塞！哎呦我这，我去这汤！哇！来掌声！Number 1。1分19秒。程飞，程飞，咱们的美女其实分到这一组，给她压力很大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不是主场，是客场，从上海过来。来，咱们给白桃乌龙加油！白桃加油！加油！来，我说乌龙加油！乌龙加油！乌龙加油！哎，非常讲究啊！哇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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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差一点。好，大家的掌声！成绩是2分54秒。你不参加比赛的时候，你吃饭的速度是正常的吗？其实不太正常。不太正常。你是不是明天大满烧你也会参赛？我后悔了，我这老男第一，我不好意思。好，来，咱们给他加油！乌龙，加油！乌龙，加油！乌龙，加油！人家叫白桃。明天大阪烧可以，明天在那个第2个东街区可以啊。明天是上午OK。上午7点半啤酒，下午2点半大阪烧。6分17秒，厉害厉害！这一组的第3名，但是上一组是7分多。来，再次给他们掌声。
你们二位久等了，现在是颁奖环节啊！哎，好，谢谢。你晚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印错了呀！好，来大家一起关注，给他们最后的掌声。今天少是因为再见了，明天还有那个8+1以及大阪烧的比赛，期待我后面的表现。今天算是达到这个目的了啊！消费，一定太夸张了，太夸张了。消费。